大家好最近呢，我们老是半夜被阁楼上的风扇给吵醒啊，叮哐叮哐的。我们也是 first time homeowner， 那最开始我们都不知道阁楼为什么有风扇，后来实在是被吵得不行了，所以研究了一下才知道有风扇原因。简单来讲呢，就是调整阁楼的温度。那夏天热了呢，就降温节省能源，并且延长屋顶使用寿命；冬天冷了，就排湿，防止霉菌产生，并且防止生成冰坝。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呢，它很重要。所以这个风扇吵成这样呢，我们肯定得修哈。那第一步就是找到它。那每一栋房子的构造都不太一样，去最高的那一层天花板到处找一找，有的是在走道里，我们的呢是在主卧的衣帽间里，天花板上有一个很明显的洞，板子一推就打开了。每一家的阁楼也不太一样，别人家有的阁楼是一马平川，可以随便的走动，但是呢，我们的这个阁楼上面堆了好多的保暖棉，给我们修电扇造成了一定的难度。因为这个风扇就在我们主卧上方，而我们主卧的顶呢，它又是一个内部的尖顶，不是一个平顶。这个很尴尬的位置导致我们是要翻山越岭。顺便提一句呢，在阁楼这种地方修东西，最好能有一个这样的工作灯，非常的方便。记得电源不要和要修的东西共享，因为到时候整个区域是要断电的。所以比如我们这个风扇，它的电源是在主卧，那这个工作灯的电源你最好就连接到主卧之外的走道或者是另外一个卧室。还有就是呢，一定要注意安全不要踩空了。那找到风扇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开试试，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我们开的时间很短暂一时听不到之前那种听咣听咣的声音，但是风扇确实是有杂音。主要因为风扇这东西它也不是特别有技术含量，我们看了基本的架构没有太大问题，风扇的这个叶子也没有问题，所以最大可能性也就是这个发动机了。那我们就先买一个发动机来试一试，在亚马逊上下单。可以在旧风扇的马达的侧面找到它的型号，然后照着这个买就行了。新马达到了之后就可以开工啦。我们再一次要去阁楼历险，这一次呢要带上万用表，还有螺丝刀等各种工具。你先得关掉，然后我去开一下开关，然后它如果不转了，然后我再去那边拆电荷，拆了电荷我用万用表量一下，确保没电了，我就从这边开始。好，任务安排的明明白白然后他就在阁楼守着，我去电箱那里断电。这个时候如果能有对讲机是最方便的。好的，我现在在电箱这里。那要不然你从 bedroom 1开始试起。灯灭了 over。保险起见呢，我们又用万用表检查和风扇开关相连的电源，是真的没电了。一般呢，它都是先延伸一个电源盒在阁楼上面，然后从这个电源盒再连接到开关盒。再一次提醒大家，和电打交道的工作非常的危险，如果没有十足的把握，请找专业电工来做。断电成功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安全作业啦。那接下来就是把旧马达拆下来，把固定马达的3个螺丝卸下来就好。本来是很简单的工作谁想这里还有插曲，说时迟那时快，一个螺丝就掉了。它不是掉在地上，而是掉在了粉色的海绵的海洋里，这无异于海底捞针好在好像是有心的，但还是呢提醒大家取螺丝的时候用手接着点。固定螺丝松了之后呢，理论上是可以动了，但是马达还头顶着3片大叶子，空间又狭小，移动起来依然不是很自由。按道理来讲呢，其实应该是先把叶子也拆下来，但是呢，苦于固定叶子的螺丝在一个很尴尬的位置，那我们的情况不允许双手作业，所以在尝试了拧螺丝未果之后，我们变得有一些暴躁。在一番搏斗之后呢，竟然把马达带叶子生生的给拽了出来，所以也是一个方法吧。接下来呢，我们做了一个非常业余和没有经验的动作，那就是呢，把很小的螺丝又随便的放在了一个地方。结果呢，当我们很专心的剥叶子的时候，放在木架上的螺丝又掉到了粉色的海洋里了。那
就是找啊，找了又没找到啊。那就当时就很生气，很气自己，因为同样的错误居然发生了2次。所以呢，我觉得是时候了，终于啊，动身去找了一个盒子。以后不管是螺丝钉子还是螺帽，都给我老老实实的放到盒子里头，不然的话就是漫长的海底捞针的过程。如此低级的错误，唯一能够让我有些许安慰的地方，就是我至少能够把我们的教训分享在这里，以后大家不会犯同样的错误。当然，有可能大家在一开始就不会像我们这样虎头虎脑的。这个麻烦我们待会儿再考虑啊。现在呢，就是把和马达连接的那一根电线，另外一头就是跟开关盒连接的那一头也拆下来。这种开关盒呢，撬开就行，没有钉子和螺丝。然后我们再把白色和黑色的线解开。这个过程当中的这些小零件都通通的收到了刚刚准备好的盒子里面。然后就能够顺利的把它给抽出来了。那到现在整个马达等于就松绑了，我们可以直接拿着它下楼。下楼之后我们要接着拆啊，如果阁楼上面空间够的话，也可以直接在阁楼上面进行。叶子先取出来，迫不及待的呢，我们拿出了新的马达。新旧呢肉眼可见，马达呢它自带黑白2根电线。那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这个金属的保护管从旧的马达换到新的马达身上。嘿，看到了，嘿嘿 ，Hello， 出来了，这就是拧的哈。对，好，这个完成了这部分，应该是这个螺丝孔对到这个平的地方。哦，也小了。哎呀。当时一个这么小的一个失误，确实挺大的。这个也小了，我的天！居然找到了！千万不要犯我们同样的错误啊，各位朋友们！找到螺丝之后呢，我们又回到了原点。现在2个选择，一种是在这个地方装好了叶子，再塞回阁楼的电扇，然后再固定马达，就像我们之前取出来的一样。还有一个选择呢，就是先回去固定马达，马达装好了之后，我们再在那个上面装叶子。考虑我们的情况啊，因为这个空间比较狭窄，而且又不能双脚站在地上，所以我们就选择了第一种。但是硬塞进去真的是好难哦，反正我没有这个耐心啊，也只有能够在海洋里面捞针的人才能把这个给塞进去。你说他不懒吧，他就偏懒得后装叶子；你说他懒吧，他又能试来试去，硬是把这个东西给塞进去了。好，现在马达已经就位，剩下的就是把3个螺丝给它安装，它就固定好了。Just in case， 万一你不知道的话，这个螺丝它是一头粗一头细，粗的那一头冲里，细的那一头冲外，这样才能够比较顺利的拧进去。好，现在风扇基本上是已经安装好了，我们下面呢就是要把线连起来，把它另外一头的这个线，就是黑白2根线归原，把它重新装回开关盒里头，黑线接黑线，白线接白线。这个环环是把那个金属的保护套固定在开关盒里面的。我在网上查了一下，阁楼风扇的温度设置最好是110华氏度，湿度的水平最好是设置在50%左右，供大家来参考。我们把开关盒固定在一个地方，省得吊着不好看，而且也不知道悬挂在那儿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啊。反正别人做事呢，就是能偷懒就偷懒，也只有自己做事呢，才是最放心和最靠谱的。最后呢，就是把之前我们断电的电源盒里面的电线重新连好。恢复电源，打开风扇的开关，试一下声音。
哎，这回声音听着就不错，就是挺干净的，没有什么杂音。现在我们再对比一下之前有噪音的时候的声音，这是现在的声音，听起来前后对比还是挺明显的哦。那就我们这个异响的问题就解决了。我们的电扇终于修好了，希望大家不要嫌我啰嗦，因为我其实是尽量的想把我们整个修风扇的这个过程当中所有的经历、经验和教训都分享给大家。那要剪3分钟、4分钟很顺利的视频我也能弄，但是我觉得啊，尤其是像很多人跟我们一样是 first time homeowner， 也是第一次修这些东西，所以呢，我觉得我有这样的义务把这个过程当中遇到了一些困难和一些难题都如实的告诉给大家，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经验和教训才变得有价值。我希望很多的人看了我们的视频之后不会重犯我们的错误，哪怕是只有一个人听了我们的建议，先拿了一个盒子来装所有的这个零件，省了他们40分钟，那我们这40分钟就花得值得，那我这个视频就剪得值得。好了，不说了，再说就真的是啰嗦了。那谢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一次的视频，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